撕毁族语教科书，点火焚烧来表达愤怒。由于参选的原住民族语政见遭到选委会以选罢法为明文规定不予采用的理由而删除，被认为违反了宪法及原基法。参选人及50多位支持者来到屏东县委会前抗议：“我要提倡，所以说我要争取，我要争取原住民的族语罗马拼音，老人家完全看不懂国语，只有罗马拼音。”爱做呢，开那么多呢，那是啊，个啥子先？因为咱们那里马查瓦去爱玩，多呢阿玛冷，因为咱们马查瓦土木路多马卡尼阿拉，咱们马卡尼阿夫妇，白马尼斯卡去我们多西湖，都那么个呀，西土土了，那么要做呢，崩垮开。抗议群众提交的请愿书有3项诉求，要求选委会在11月13号选举公报出刊前恢复选举人的罗马拼音证件。遵守宪法征修条文10条及原基法10条规定，不应沿用旧例否决并剥夺原住民族语言及文化权，设置原住民族拼音文字证件审查委员会来审查16族族语证件。中选会允许英文单字的英文单字刊登在选举公报，却不让原住民族语的证件罗马拼音的证件刊登在选举公报。我们认为这个是崇洋媚外，忽视原住民的族语权，所以今天我们认为没有语言就没有民主。台湾是一个多族文化嘛，那如果以往 那以后如果有新住民或者是我们那个闽客的他们的语言如果是一定要编列的话，那可能以后可能就要全盘的检讨。那中选会会邀集到各县市政府的那个选委会去 一并的研讨这个问题。屏东县选委会表示还必须提交中央选举委员会商讨。原住民族的参选人罗马拼音证件遭到删除，从北到南持续引起争议，要求政府对多元文化重视，政府应该要尊重原住民族的基本人权。但距离选举投票不到2个月的时间，选举公报上的证件能不能罗马拼音各族的语言还是未知数。没有语言等于灭族，没有语言等于灭族。接着歌手屏东市采访报道。